李德胤，历任中国人民大学体育部教师、教授、主任。38年教权育人，滋润了无数学子健康成长，热心社会推广全民健身的大众良师，荣获中华武林百杰、中国武术九段、国际级武术裁判、中华武术30年最具影响力的武术人物，多次担任全国性和国际性太极拳比赛的裁判长、总裁判长。我国很多优秀的太极拳运动员，苏自芳、陈思坦、高佳敏、丁杰、王二平、范雪平、易鹏、梁小葵、盛国、邱慧芳、宗维杰等都接受过李德胤老师的指导。李德胤不仅是太极健身的大众教练，还是世界太极拳冠军的导师。李德胤老师是我国武术文化太极拳遗产的优秀传承人，他整理出版了《形意拳》《武当剑术》《武当绝技汇编》等传统专著，同时李德胤也是现代太极拳的积极推行者。他遵循继承不离古、创新不离宗的原则，参加了国家规定套路的创编和审定，还参加了太极拳剑竞赛规则的制定。他是最早一批利用电视讲座和音像制品进行太极拳教学的老师，与多位优秀运动员合作拍摄了数十种太极拳音像教材。这是他1975年与东城区太极拳辅导员在中央电视台教学的录像。